这是谁的照相机？是我的。你的照相机又小又轻，多少钱？26,000日元，比你的便宜。你的比我的漂亮，性能好吗？好吗？很好，非常方便。明天我去迪士尼乐园，借我用一下好吗？好，别忘了我们的礼物。这是你画的数码相机，又小又轻，性能很好。他的照相机比他朋友的便宜，30,000日元，样子很漂亮。明天有没有去迪士尼乐园？他对女孩说：“借我用一下好吗？”女孩说：“好，别忘了我们的礼物。”好久不见了，最近怎么样？还可以，你呢？我最近很忙，常常加班。你每天都去学校吗？每天都去。我每星期三、星期五学习汉语。是吗？你在哪儿学习汉语？我在绿中学院学习汉语。汉语难不难？有点难。例语也很难，但是很有意思。当兵，我是公司职员，在贸易公司工作。我现在很忙，每天9点上班，5点下班，常常加班。我每天去上星期五去立中学院学习汉语。我有一个中国朋友，他叫李华，我常跟他说汉语。我有两个孩子，男孩今年7岁，女孩今年4岁。星期日我常跟孩子们一起玩，有时候跟家里人去外边吃饭。你们学校有多少学生？有500个学生。那么多都是学习汉语的学生吗？不，我们学校还有中国留学生。你们常跟他们说汉语吗？常说，有时候他们跟我们说日语。他们说的汉语，你都懂吗？不太懂。你有汉语字典吗？没有。这里面字典很好，送你吧，太谢谢你了。当兵，这是少林的学校，他们学校有很多教室，每个教室有20张桌子和28椅子，还有一台录像机和一台电视机。他们班有20个学生，有22个女学生，8个男学生。他们星期三、星期五有课。他们学校还有一个图书室，图书室有日本书，也有中文书，还有很多中文杂志和录像带。
少林禅宗徒修士自衛修你们学校在哪？在饭店找车站附近，周围有什么标志？学校右边是绿洲友好会馆，左边是火炉园。我朋友的宿舍也在火炉梁旁边，是不是火炉梁？对，你怎么知道？火炉梁就在我们学校后边。这星期六我去朋友那，有时间顺便来我们学校看看。好，我一定去。听说附近有很多好玩的地方，是啊，有一个很有名的旅游乐园，我们有时候去那的，去那的保龄球。当然，我们学校离饭店找车站不太远，学校附近还有几个地铁站，交通很方便。学校后边是火炉寮，那有很多中国留学生。绿洲友好会馆在学校右边，那有两个餐厅和一个茶馆。学校左边是有名的后乐园，对面有一个运动场，东京棒球场也在学校附近。我常常跟朋友一起去看棒球比赛。我有两张电影票，我们一起去看你怎么样？太好了，是日本电影还是外国电影？是香港的新式电影？香港的什么内容？我也不知道。不过我当时也说那是一部喜剧片，那我一定去看看。小林，你常去看电影吗？常去看电影是我的爱好之一。你还有什么爱好？游泳、爬山、旅行。这个星期我向好朋友一起去滑雪。你的爱好真多啊。我现在还想要去弹钢琴。你还有时间学汉语吗？